大家们看过来，如果你的手上呢也有这种断了的手链 ，S 扣断了的哈，或者项链断了的，没有办法怎么办？我有办法哈，大家看过来，用这台焊接机给大家焊接上。现在这里的手链呢，就扣头已经焊上了，等一下把这个形状掰出来，给这样解释带一下。